2016年到现在2011年了，我们看到的那个成果其实非常的好，它带动了我们整个香港公司的营业额都增长了翻了好几倍。是下一步会巩固了我们的信心，就是我们的国家现在有很多的政策便利的，就是帮助我们香港人怎么样去走进去我们的内地市场上面去成立公司，把我们香港做得不错的产业的一些成果带到内地的市场上面去把它拓展起来，辐射起来。前海呢，我们感觉它是一个首先它是深圳里面一个很重要的地方，然后很多高端的人才本身在里面，指导我们的政府领导呢，也是哪一种很理解这是现代商业是怎么做的一群人，所以在整个沟通合作的文化上面呢，我的感觉在前海去做跟香港去做没有什么大的分别。前海的发展就是一个黄金的机遇，香港的年轻人一定要尽可能去抓住这个机遇。对于香港的青年来说呢，首先他们要认识到一点，就是大湾区是一个，我应该来说在对香港来说是一个千载难逢的一个大的机遇。那么前海的这个方案呢，其实是更好的让营造一个良好的这个营商环境，让香港的港人港企呢，可以透过前海呢走入去大湾区，更好的融入到国家的发展的这个机遇里面。